张子枫和彭昱畅一起合作的机会真的是非常的多，而且在综艺节目《向往的生活》中，我们看到了张子枫和彭昱畅真的是感情非常的好，让人也非常羡慕他们的感情。张子枫真的是非常低调了，而且我们看到了彭昱畅在生活中也很照顾张子枫，甚至在节目中也经常以兄妹相称。在张子枫眼里，彭昱畅真的是自己的哥哥，而且很喜欢和彭昱畅在一起。这一期陈赫来了之后，还专门给张子枫和彭昱畅做了一顿非常好吃的蛋炒饭。我们看到彭昱畅还专门给张子枫盛饭，真的是相当用心了。我们看到了张子枫还专门给彭昱畅说了谢谢，真的是相当的客气。或许两人现在的感情真的非常好，生活中其实能有彭昱畅这样的哥哥也真的是相当不错了。而且张子枫这个妹妹平时非常的低调，根本没有什么小脾气，而且也非常的单纯，让人真的非常羡慕他们的感情。那小伙伴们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。